我们这个课是宗教哲学，首先要说明一下什么叫做哲学，因为宗教对很多人来说是一个非常普遍的现象。你在路上看到有庙宇、有教堂，就知道说这是宗教场所。你看到有些人有特定的服装，或是朗诵，或是阅读特定的经典，你知道这跟宗教有关。遇到有人生病甚至死亡，有许多宗教的仪式。所以呢，宗教的现象是人类社会上很普遍的。但是什么是哲学呢？哲学听起来是一个专业的训练。我们简单说明一下，哲学这个词最早使用有具体内容是在西方古希腊时代。那么，希腊时代在纪元前第六世纪前后呢，出现了一些学者。这些人他先从观察自然界开始，希望找出自然界背后的更根本的因素。所以呢，哲学就变成一种思考的方法，在希腊时代称作爱智，爱好智慧。他的构想很简单。人活在世界上，他只能够爱好智慧，追求智慧。他不可能拥有智慧，为什么？因为智慧是属灵的。属灵的这个词啊，在宗教里面比较常听到。我们这边所理解的呢，也很简单，就是英文的 spiritual，属灵的。属灵的就代表它不是身，不是只有心。还有另外一个层次，所以智慧是属灵的，代表只有神才能拥有。人因为有身体，所以不可能有智慧，只能够追求智慧。所以追求智慧的过程呢，就要把身体的干扰因素尽量减低或者去掉。干扰因素就是身体的感官，因为你想要求知，透过感觉，有知觉，再进一步，那么。感觉需要有感官，感官对人来说永远是一个工具，也是一个限制。所以呢，西方在古代就把哲学称作爱好智慧。那么这个词本来的意思是非常好的，因为人活在世界上，永远都有追求，有很多时候你不知道自己在追求什么，总觉得生命不能够满意，也不能够满足。所以呢，哲学在西方就开始发展，有许多具体的内容。我们比较熟悉的像苏格拉底、柏拉图、亚里士多德，后面再开展出来，中世纪、近代，西方哲学家人才辈出。那我们讲到中国的哲学到底有没有呢？任何文化都有它的哲学，所以这个哲学怎么理解？就变成一个普遍的问题，不再只局限于古希腊那个特定的发展。所以，我们在这边先说明一下，哲学有三点特色，它在运作的时候表现出来。第一个，澄清概念。你跟别人来往要说话，要思考，你使用概念，但是概念呢，可能每一个人都不太一样。从小所接触到的、得到的教育，总会有一些差异。尤其跟不同文化的人来往，同一个概念，意思完全不一样。中国人说龙，很兴奋呐、啊，很多人叫做梦龙啊，因为龙代表什么？代表古代的帝王啊、天子啊。那西方人说到龙，就觉得有点紧张了，因为龙是代表什么？恶魔。所以，同样的一个龙，你说的时候呢，哎，每个人都有不一样的理解。通常，人类世界的困扰，大部分来自于概念的混淆。两个人吵架，你让他把话说清楚，你那个字什么意思，这个词什么意思，到最后发现根本不是同一回事，何必吵呢？所以，在
西方当代有一派语言哲学，就认为所有的问题都是语言含混所造成的。所以你把语言讲清楚，把概念都加以澄清，没有什么好争论的。但是呢，我们使用的语言可能完全澄清吗？不可能，只能够尽量到最大的限度。所以哲学的训练第一个特色就是澄清概念。比如我今天谈宗教，我就要说清楚什么叫宗教，否则的话每一个人都认为哎，他那个也算。电视里面播出啊、某某什么神棍啊，借着宗教如何如何，那个是不是宗教呢？你需要有一个什么明确的概念嘛。所以哲学的训练第一个是澄清概念，第二个是设定判准。判准就是判断的标准。我们说正信跟迷信，宗教里面讲正信代表正确的啊信仰，迷信当然是让人迷惑的，可能是偏差的。所以你要设定标准，说正信跟迷信它的标准是什么，你才能判断。否则的话呢，言人人殊，每一个人说的都不一样，根本就浪费时间。任何的知识呢，都有它一定的标准，也许是到此为止有效，但是不管怎么样总要有一套，任何学科都一样。所以哲学在这一方面会有比较高的要求。比如我们常常说你要行善，但是首先你要界定善恶的标准是什么。通常一般人不会反省这个问题。父母叫小孩子孝顺，你问父母说孝顺的标准是什么，几乎很少有父母说得清楚，顶多只是说听话。但听话可以称为孝顺吗？恐怕父母自己也没把握，因为父母的话有时候也会自相矛盾的。所以呢，这就是设定判准的重要。这当然是非常困难的，但是最难的是第三点，建构系统。哲学一定有系统，否则的话呢，随便一个人说话他都可能有他的哲理。我们常常说每个人都有自己的哲学，那这话说起来似是而非啊。你需要什么？真正的哲学需要建构系统。所以西方来说，中国也一样，都有所谓的大哲学家跟一般的哲学家。什么叫做大哲学家？标准怎么判断？就在于他是否建构系统。什么叫建构系统？到底建构什么系统？所谓的系统呢，基本上是指自然界跟人类是两个大的范围。那你要建构系统的话，需要让它有源有本。请问自然界跟人类有什么特色？一个字，叫做变，不断的变化。人有生老病死，万物呢有成住坏空，这不是变化吗？这个变化是永远不停息的。那这一来的话呢，你如果只局限在自然界跟人类的话，人活在世界上根本找不到所谓的意义。什么叫意义？意义就是理解的可能性。我们已经在做澄清概念的工作了，意义就是理解的可能性。假如有一个人说话我听不懂，代表什么？没有意义。我听懂了，被我理解了，这句话才有意义。所以西方常常说他在讲希腊文 Greek， 就是这句话听不懂，没意义的意思。所以如果人生要有意义的话呢，你绝不能够仅止于两个世界，一个是自然界，一个是人的世界。如果你所见的永远只是自然界跟人的世界，那么人生谈不上什么意义，因为你不能理解为什么有这样的人生。同学们为什么要那么认真念书？很多人跟我一样都戴眼镜，难道你不知道健康比较重要吗？你为什么要牺牲眼睛的健康去念书？因为你觉得念书可能有更高的价值。所以你做任何事都需要问，是这样吗？那你念书不念书，最后都是会结束，那何必念书呢？眼睛好一点看得清楚，不是更愉快吗？
所以呢，活在世界上，你做任何事都要问为什么？你为什么这么做？你为什么牺牲某些健康去追求知识呢？甚至有些人呢，辛苦赚来的钱捐出去了，你为什么前面那么辛苦，后面又把你辛苦所得捐出去呢？做任何事都需要有一个合理的解释，叫做才能被理解嘛。所以如果人生要有意义的话呢，你可以有两个选择。第一个，认定我们所见的就是自然界跟人类，没有其他东西。第二个，就认定自然界跟人类还有根源，并且还有归宿，有来源也有归宿，有头有尾，这你才能够说清楚说到底人生可以怎么样被理解，也就是人生才有意义。所以建构系统的就是二加一的工作，二就是自然界跟人类，这个不用解释你也知道，你活在人的世界当然跟活在自然界不一样啊。那自然界有它的规律，自然的就是必然的，为什么？规律啊，自然界的一切都可以预测。当然这种话都是很简单的概括啊，把它概括为一句话，自然的就是必然的。那么人跟自然界的差别何在？因为人有自由，所以自由跟自然完全不一样。自由代表什么？不可预测。我一句话说出来，听到的人每一个人都不一样，所以考试的时候呢，每一个人写的也不一样。那么改卷子的时候呢，每一个分数也不同，每一个人都认为自己答得不错，但是在老师改分数的时候有高有低，那怎么办？只能根据说老师有他一定的权威，就是他在这一方面是前辈，他看的比较多，走的比较远，所以他可以判断谁好谁坏。如果你把这个也取消，这社会怎么可能有一个秩序呢？所以呢，我们说建构系统就是要二加一，二就是自然界跟人类，那个一就是根源。你如果没有那个根源，就成不了系统。所以以西方来说，所有的第一流哲学家都有建构系统。以柏拉图来说，柏拉图看到变化的世界不可靠，人的生命也是一样，何况还更短暂，所以就认定了有一个第三个叫做理行的世界。理行是什么？理行就是一个形式，这个形式呢，只能用理性去了解，所以我们把它翻译翻成理行。相对的是什么？眼睛感官所见的具体的事物充满变化。你要了解这是一张椅子，天下没有两张椅子是一样的，但是你都用椅子这个词来描写类似的这些东西。你讲椅子，别人不会把它看成桌子，椅子就是一个理型啊。你如果不了解椅子的理型，你怎么去了解个别的椅子呢？所以柏拉图他有他的见解啊，他提一个理型界，很多人说他是唯心论，这是不对的。为什么？因为唯心唯物呢是近代笛卡尔之后才有的分辨，在古代呢都是比较模糊的、笼统的。你说他是唯心论，好像是像康德那种唯心论，其实不是，他只是告诉你说你用感官所见的万物是充满变化不可靠，但你怎么能够理解它呢？代表你理解它的时候呢，一定是使用了什么更高的一个理行的世界的东西。理行永远不变，它不是你想出来的哦，是先有理行你才能去认识它。唯心论是所有的认识不能离开我的认知能力，这是不一样的说法。所以呢，到了亚里士多德，他也提出一个神呢、啊，但是他的神呢，跟宗教的神是两回事。他的神只是告诉你说，宇宙万物充满变化，这个变化需要有一个最初的推动者，要不然你怎么会变呢？但是最初的推动者本身不能变，就是发明一个词很有意思，叫做第一个本身不动的推动者。那他如果动的话呢，又被他物所动，不行。
所以呢，这叫做什么？很奇怪、很矛盾的概念，因为它不是自然界，也不是人类的东西，所以称为什么？称为那个第三个，二加一的一。所以没有例外。如果有一个哲学家说宇宙万物就是我们所见的世界了，那这个哲学家呢，他不可能成为一个大哲学家。为什么？如果宇宙万物就是这个世界的话，你现在对地球的了解有多少？知道说在宇宙里面像地球这样的星球无法计算了、甚至连太阳系、银河整个星系在宇宙里面都无法计算了。我们这个就是贫乏的脑袋想不出来，那是什么 n 次方多少方，根本不能理解宇宙有多大。那请问光是一个地球，你说这有什么意义呢？你在里面活的生年不满百，常怀千岁忧，千岁又怎么样呢？宇宙的寿命少说也是150亿年以上啊。所以你如果说不谈那个第三个来源跟归宿，只看这个自然界，这个地球所见的宇宙，人生根本没什么好谈的。为什么？100年、200年谁活着呢？所有的一切不都是归于幻灭吗？你书念得好也是一堆白骨啊，别人文盲也是白骨啊，有什么差别？你再有钱的，我有一个朋友说话很有哲理啊，他说如果这个世界上有权力的有钱的人走的时候都可以把他的东西带走的话，地球早就不见了，对不对？秦始皇统一中国，他死的时候中国是我的，我要带走，那还有吗？亚历山大大帝、凯撒大帝，每一个人走的时候都把他的东西带走，地球早就不见，100个地球也不见了。但是不要忘记哦，不是东西属于你哦，是你属于土地啊，不是土地属于你啊。这说明什么？如果你只看自然界，只看这个地球，人生根本不要谈意义。好，那你现在不要看那个，只看人类有限的一生，追求名利权位。再怎么重要的人死的话，也不过是3天就没有了。电视报纸介绍3天，后面没有了，因为还有别人要活，还有别人要死啊，就过去了嘛。过去之后呢，有没有人记得你？天知道。我常被一些古代哲学家的年代，几年到几年，说实在的，我背的时候只是为了确定他在什么时候，让你知道说那个时候的时空条件是什么情况，如此而已。那请问人的生命那么短暂，你这一生就算是再怎么伟大，我刚刚已经举了很多人的名字了，什么亚历山大大帝、凯撒大帝、拿破仑、希特勒，好了，举西方的比较不伤我们的感情啊。然后呢又如何呢？所以如果说人活在世界上只看自然界，只看人类，人生就是没什么好谈，只能见面就问说吃饱了吗？天冷了吗？天热了吗？然后一个一个等着自己的最后一日。但是人就是作为人这种生物呢不一样，他始终要问这一切是怎么回事，并不是因为有人问所以他才有这个什么所谓的怎么回事。如果所有人都不问，难道就没有那个根源吗？所以这是合理的思维啊。除非我们现在是在做梦，否则的话呢，我们必须问说这一切怎么来的，要往哪里去，那么这一切又是为了什么？像这都是合理的问题啊。所以哲学的思维跟宗教的发展是有相配合的地方，都来自于人类要探求最后的根源、最后的答案、找到最后的归宿这种愿望。只不过哲学跟宗教方向是一样的，方法不一样。哲学的方法是理性，我要思考，我要开放式的讨论，但是理性也绝不是说没有任何原则哦，有一个原则叫做经验原则，就是除非有合理的怀疑，否则我可以相信我的经验，这句话就是经验原则。我们要记得啊，我们将来很多地方都会以这个原则作为思考的一个
判准，除非有合理的怀疑，否则我有权利相信我的经验。要不然那还得了？你如果交给这个当代的哲学界来讨论的话，哪一个人说的话没有问题？你说的每一句话，别人都可以挑毛病。所以我们现在要说，除非你有合理的怀疑，否则我可以相信我的经验。譬如一个人从小信仰什么宗教，在里面得到很大的喜悦，也乐于行善助人，然后你跟他说你信的是假的，那他怎么办？他照你所说的，那请问什么是真的？说理性思维可以检证的还是真的？那这一来到最后只有物质世界是真的，对不对？因为你说可以检证的嘛，可以检证的只有两个，一个是逻辑，一个是物理，但是最后都归结于什么？一个是逻辑，一个是数学，最后都归结于物理现象。那这一来的话，这个人生的价值由谁来决定？那些侃侃而谈的人吗？不是吗？一个人自己觉得快乐的事，何必向别人交代呢？何必经过别人讨论说，你说你快乐吗？好，我先跟你分析一下什么叫快乐。他分析完毕之后，你就不快乐了。那这样的哲学不是哲学，我们不能接受。我们接受的是经验原则，除非有合理的怀疑，否则我可以相信我的经验。每一个人都一样，并且你没有合理怀疑，你去质疑别人经验做什么？你看别人高兴就说且慢，你先分析一下什么叫高兴。那这一来没有人活得下去了。所以呢，这就是我们所说的啊，我们检视哲学它的三个主要的作用：澄清概念、设定判准、建构系统。那么以这个来看的时候，哲学的方法是理性，宗教的方法是什么？信仰。这个信仰有各种说法，我们这边讲的信仰是你信就对了嘛，你根本不要问啊，就因为你不能够问得很清楚，你没有明确的答案，所以你才要信嘛。信仰跟知道不一样哦。比如你问一个人说你信上帝吗？他说我不信。为什么不信？因为我知道上帝存在。没错啊，他知道他就不用信了嘛，对不对？你相信有台湾大学吗？我相信。那你何必相信？你去看就有了嘛，明明就知道，那就不叫相信了。相信是说你相信有外星人吗？有些人说不是相信咯，我知道有外星人，看到没有？不一样嘛。有些人就说他知道，对大多数人来说是相信的问题。我相信有外星人，因为我没有任何证据。但是呢，我觉得比较合理的，像有人问英国一位科学家霍金，有名的物理学家，他讲的话应该是很有参考价值的，至少关于这个世界。别人问他说你相信有外星人吗？他的回答很简单，最聪明的回答是用问题来作为答案，让提问的人去进一步思考。所以记者问他，你相信有外星人吗？他说宇宙这么大，你怎么知道没有外星人？看到没有？反问你一个问题，宇宙这么大，你怎么知道没有？那记者也是千挑百选的，他说如果有外星人，为什么不来访问我们人类呢？他说你怎么知道他没有来访问呢？看到没有？那记者再问他，访问我们为什么好像没有看到什么证据或迹象？答案是什么？如果有外星人能够跨越宇宙这么大的距离来访问我们的话，他的科技水平绝对超过你几百年，他绝对有办法让你看不到听不到，但他确实来看过。所以他的解释很简单，就是说外星人是特别开化特别先进的一个星球上的人类，他们没有性别之分，因为全部都是用我们叫什么，叫做无性生殖啊，就等于是人造人啊，他不需要分男女性别，那个太落伍了，他直接就是人工来了之后，发现本来想给人类一点建议的，可是看到自己本身高科技让自己毁灭，就心里想算了，不要给人类建议了。但他们的星球已经毁灭了，所以在地球附近绕了半天，最后摔下来剩下几架飞碟，这是合理的解释。所以很多事情呢，我们都要知道
理性跟信仰不一样。所以我们今天谈宗教哲学，要记得哲学放在后面，就是要做一个全盘的思考。比如我们如果今天谈政治哲学，我就要从哲学来讨论政治里面每一个概念怎么设定，每一个标准怎么界定，我怎么把政治哲学跟人的生命整体连贯起来，经济哲学、社会哲学，什么东西后面都可以加上哲学这两个字。所以你到图书馆去就发现，现在很少人上图书馆了，大多上网去查了。到图书馆去很有用的，一进去看到它分类，从零、一、二、三、四这样分类。零是什么？零是 general， 叫做种类，啊，就是说百科全书啊、工具书啊、字典、词典啊。一就是哲学，这不是我们分的，这是全世界都这样分的。要我们分的话，一怎么可能是哲学呢？最后一个才是哲学嘛。那是你的看法。全世界的人从古代开始对哲学这个词都有特别的尊敬，你不管念物理还是化学，拿到博士都说你是 PhD 哲学博士啊。那你真正的哲学博士还要说明 PhD in philosophy， 还要特别说明。那为什么你念到物理、化学、数学这么高深的学问，也要说你是哲学博士呢？那你就要知道西方的背景，这不是我们中国人自己设定。中国人设定的话，哲学排在倒数第一还差不多。这说明什么？哲学是有整合的功能，所有的学科都是看它的一篇之见。我只研究这个领域，越小的领域越容易有成就。但是人生不能够分而不合啊，所以哲学就要把你整合起来。所以宗教哲学是对宗教做哲学的思考跟反省。接着我们就要谈宗教了，到底什么是宗教？首先你发现的是宗教的多元化现象。多元化什么意思呢？一般讲很喜欢说文化多元主义，这是我们常听到的词，现在很流行啊，文化多元主义啊。所以你对于少数民族，对于很多地方的原住民都要特别的珍惜啊，他们的宗教的仪式、他们的服装、他们的饮食、他们的日常活动、他们的庆典，都很值得你去注意。为什么？多元文化呀。我们虽然自己不见得这么去实践，但至少有这么样一种理想，说不同的文化都有它的特色啊，你不要老把别人都当作要同化它，把它变成自己这同一边的。像中国就是汉民族最大，什么都要以汉民族为主，到最后呢，我们都很喜欢去欣赏少数民族的歌舞表演，他们的宗教庆典，会觉得说哇，他们好像有根，而我们最大的汉民族根本没有根。你知道你有什么根吗？那根在什么地方吗？你的根在于什么地方？你在于四书五经嘛，经过历代25个历史的25史啊，25个朝代更迭一路下来。你知道自己是什么样的传统、什么背景吗？你只剩下经典嘛，但是经典又很难念啊，念了半天误解的居多，到最后呢，跟生活脱节，落实不了。相反的，少数民族啊，紧紧的跟生活结合在一起，他的生活、他的工作、他的信仰、他的生命的内涵，全部都整合起来。你看到他们就觉得他们是有根的，我们是失根的。那到底是哪个比较好呢？现在全世界都讲现代化，所以文化多元主义啊是很流行的，也是应该得到支持的。我们在这边的立场是什么？如果你谈宗教哲学，立场最好的当然是宗教多元主义嘛。什么意思呢？就是宗教有很多不同的宗教，一般讲宗教以西方的文化为核心，它是强势文化。而这个文化呢，它的背景啊，将来我们会做比较详细的介绍，就是从公元开始的时候，耶稣出现了。耶稣出现的这一支犹太人成为信耶稣的，我们统称为基督宗教，加一个字，基督宗教的宗，在这里不能少，少的话就变成基督教。基督教你如果照中文的翻译来看，很抱歉，信耶稣的最早的是
天主教，罗马天主教。整个中世纪到第十三、十四世纪，都是天主教一个宗教，在管理心灵上的事。跟他不一样的就变成异端，所以从古以来异端之多啊，烧死了多少人都是冤枉的，啊，烈巫运动，一个女生稍微聪明一点，有一点见解，就被称为女巫。宗教法庭到十四世纪以后，害死多少人？哎，天主教一教独大。到第十一世纪，1054年分裂了，出现什么？东正教。我们翻一翻东正教，原文是正统教，谁跟你东？正统的。所以天主教第一次分裂，出现东正教；第二次分裂，宗教改革运动。1517年，马丁路德接受95个问题，批判天主教，正式曾出现的宗教改革运动。中文的翻译啊，很不巧，把那个马丁路德以后的宗教改革以后的更正宗或者改革宗翻译成为基督教3个字。所以你现在一说基督教，你严格要求的话，1517年之后才有啊，你就不能够说中世纪的基督教。很抱歉，中文里面没有那个，英文里面有啊，英文里面是没有问题的，它有3个词啊，天主教、东正教、基督教，3个词都不一样，合起来都称为信耶稣的，把耶稣当作基督的人都称为基督徒。所以这是我们讲到什么，以西方文化为主的话，就不能忽略这个背景。好，这个背景它既然是整个人类历史上最强势的文化，到目前为止还是一样，所以呢，它对于宗教有一个基本看法。第一个叫做排他论。什么叫排他论？只有信耶稣才能得救。排他论，只有信耶稣才能得救。我就是道路、真理、生命，除非经过我，谁也不能得救。耶稣的话就是排除别的。所以这一支宗教既然是强势的，也配合整个西方文化的发展、西方帝国的发展，实行他的殖民主义，所以全世界都知道有一段时间基督教很强势啊。我讲的是基督宗教这个系统，认为说别的都是没有救赎的。什么叫救赎？人死了之后去哪里？就是救赎的问题。有时候不同的名词，有的宗教称作解脱。解脱跟救赎啊，是不同的名词，类似的内涵。这叫做第一种排他论，这个现在已经不流行了。现在你再跟别人说，只有我这一派信耶稣得永生，别人就问你信哪一个派的耶稣。你有3个选择嘛，天主教的、东正教的、基督教的。信耶稣得永生，在三教里面自己还从一开始就打，到现在还在斗。那你信哪一个呢？所以这一派已经不流行了。第二派叫做什么？包含论，不是排他论呢，包含主义。包含主义就是说，任何宗教都可以帮助你解脱或者救赎，但只有信耶稣的才能够得到终极的、根本的救赎。看到没有？他已经退了一步啊，就是说，所有宗教对人都有帮助，都可以帮助人走上生命解脱的道路，但是只有这个信耶稣的才有最后的救援。为什么？因为这个信耶稣的这个教比较特别，他认为耶稣是神成为人，为的是使人有希望解脱成为神。看到没有？别的宗教没有这样讲的，没有说神变成人，他觉得这不可理解。所以作为基督宗教第二种说法现在比较流行，至少在基督教、天主教内部啊，比较接受说任何宗教对人都有帮助，都可以帮助人达到某一个程度的救援、救赎，但只有这个孩子最后这张王牌抓在自己手上，这是第二派。我们的主张是第三派，宗教多元主义。为什么？第一个，你如果相信有一个最高的神或者佛或者某种宗教的最高境界、超越的境界，那么它本身是一回事，你所了解的它是另一回事，
这个两回事一定要分开。为什么要分开呢？因为神本身是什么，跟人所了解的神是什么，永远是两回事。这个在中世纪啊，一位哲学家多马斯已经说得很清楚，能知者按照能知者的认识模式去认识所知者，一句话搞定了。这句话同学们要思考一下，能知者就是我去认识哦，所知者是我认识的神呢，是所知，能知跟所知。能知者按照能知者的认识模式去认识所知者，这句话非常简单，非常清楚啊，跟后面康德说的类似啊。康德说什么？康德说，凡是被我认识的东西，一定要按照我的认识结构才能被我认识。所以康德的哲学有一个特色，你永远只能认识现象，而不可能认识本体，叫做本体不可知。所以康德的哲学呢，只能止于现象。为什么？因为你认识所有东西都要经过感官，人类的感官跟其他生物的感官都不太一样，这个没有问题。你透过感官去认识，才能得到认识的内容。那所以这个内容永远是经过你感官加工之后的结果，永远不是所认识对象的本身嘛。所以这是很清楚的道理。所以在西方来说的话呢，他们才会说，那这样的话呢，我们就要发明一些词了，啊，譬如说，我们现在讲神，啊，这个字英文来说 ，God 后面加一个拉丁文 ，a se 跟 God， Pro Nobis 什么意思 ？God 是英文呐、啊，你要写拉丁文也可以。拉丁文的 God 呢叫做 Deus。阿塞就是在他本身，阿塞在他本身 ，pro nobis 就是为我们 ，pro 就是为了 ，nobis 就是我们。所以神有两个面貌，第一个在神本身，那个永远是神秘的，不可说不可说。你说的时候就使用概念，就已经经过特定的民族、特定的语言使用来表达。第二个才是什么？叫做。God, pro nobis, 为我们。这个我们是谁？就是信徒啊，并且信徒是很多的，为每一个人都不太一样。就算是同一个宗教的信徒，他们彼此之间信仰一个宗教已经很长的时间了。你让每一个人描写他心中的神或者佛，每一个人说的也不一样。你就知道了，宗教多元现象是很普遍的嘛，很自然有的。所以掌握这一点之后呢，你进一步就要问的是，那到底神是什么？你这个字用得太快了，啊，神这个字在美国文化里面都有。根据很多专家的研究说，这个是美索不达米亚这种古文明，神的名字啊3000多个。我们比较熟悉的是希腊时代的，这个是荷马的史诗，在《伊利亚德》在《奥迪赛》里面，神的名字有多少？我是参考专家的这个研究，有3万多个，3万多个神的名字。所以这个神的解释呢，我比较能够赞成是希腊文，古希腊开始的神。这个希腊文呢，神叫做 Theos， 这是希腊文的神，它也代表什么？它的字根呢、啊、是力量，哎，这很好。所以首先要知道，神就是力量，力量包括什么？包括存在，包括生命，还包括产生影响的一种作用。所以力量这个字很重要。比如说一阵风吹过来，哇，好大的力量，一定有风神。太阳晒下来，哇，好大的力量，有太阳神。这当然是来自于自然界的启发嘛。所以最早的神大部分都是自然界的一个名称，给他一个，他有力量，所以我给他一个神的名字。所以在希腊文里面，力量跟神的字根是同一个。那么希腊文这个神的名字呢，就变成宗教里面一系列专门术语的用法。比如说有神论、
失忆症啊，这比较清楚了。看到没有？有神论，为什么？因为 Theos 是希腊文的神呢、啊。那无神论的是什么？什么事呢？无神论前面加个 A 就变成无神论，为什么？这也是希腊文呢、啊。希腊文的 A 就是否定的意思啊。希腊文的 A 啊 ，R 就是否定。就失忆症是有神论啊，失忆症就变成无神论。比如说，我们再讲一个字啊，这个字叫做原子 ，atom， 希腊文什么意思呢 ？tom 这个字代表切割，所以前面加个 a 就不能再切割的，就是原子嘛。你看这个字很有趣啊 ，atom 就是原子，因为它不能再切割，所以有神论、无神论，然后呢还有什么？还有最有名的是，一般称作。单一神论就是唯一神论啊 ，monotheism， 看到没有 ？monotheism， 那这是一神论。那这个一神论最主要是指三大系统：第一个犹太教，第二个是基督宗教，第三个是伊斯兰教，这是有名的三大一神教。那么多神论什么意思呢？你前面加一个 poly， 后面还是一样。Polytheism 这是多神论，就是这个宗教有很多神。那还有一种神叫什么呢？叫做交替神论。叫做交换神论或者交替神论啊 ,Synotheism。交替神论在印度教最明显，不同的季节，不同的地方。不同的神来主导，永远是一个神最高，但这个神可以换，比如说春天这个神，冬天换一个神，啊，叫做交替神，啊，所以呢，你说现在所用的英文的术语，跟神有关的、跟宗教有关的这些名词，最主要是从希腊文来的。那么这个词呢，我刚刚的目的是要说明 Deus 就是前面的 Deus Ace。Deus pro nobis， 所以我们对神的理解一定是多元化的，不同的文化、不同的系统，就有不同的对神的一个理解。那么，这个就是我们今天在讲义上所首先要加以说明的。说明什么？到底这个神是要表达什么？所以我们先看一下，在西方这个传统，怎么谈宗教这个概念。我们列举了三个人做参考，第一个，西塞罗，这是在耶稣以前的，耶稣的年代呢，是关键啊，是公元前四 B.C. 到公元后29 A.D. 啊，29 A.D. B.C. 这两个字呢，就是。Before Christ， 基督之前的 ，AD 是什么？神的年，啊，拉丁文 AD 就是 Anno Domini， 所以 AD 是 Anno Domini， 这里查字典也查得到，所以代表什么？代表主的年 ，Domini 就是神的意思，大写就变成神了，神的上主的年。所以耶稣是公元前第四年到公元后第29年，只活了33岁，啊，所以他的年代你比较这个清楚知道。所以呢，第一位是罗马时代的文豪西塞罗，他真正的影响力是在文艺复兴时代才展现出来。他怎么说宗教呢？他说宗教啊，是来自于拉丁文 religere。Religere 这个字的意思就是再读一遍嘛 ，re 放在前面就是再一次 ，re， 英文也是一样 ，legere 就是阅读啊。他说重读或者寻思有关神明的事，因为他是罗马人呢、啊，耶稣以前呢、啊，所以他的神你不要把他跟基督宗教的神混在一起啊，他的神还是罗马时代朱比特啊，朱比特，希腊时代是宙斯。作为天神，啊，第二位就是一位教父。教父这个字啊，
教父是宗教的名词，因为过去一段时间好莱坞演电影呢、啊、有部电影很有名叫教父啊，经过评选还是50年以来最受大家重视的喜欢的电影啊，以这个做电影的名称。那演的都是黑道，那他为什么用教父这个词呢？因为在天主教里面有一个传统，一个小孩生下来之后呢，一个星期就要到教堂受洗，受洗的时候啊，就要找教父跟教母。所以你可以看到小孩在教堂里面啊，除了父母亲之外，还有另外一对夫妻作为小孩子的教父教母，就是小孩子成长的过程呢、啊，一子而教嘛，这跟我们孟子说的也差不多。自己的小孩不好教，就由教父教母呢教他怎么做人处事。所以《教父》这部电影每到结束的时候，一定有一个新生命诞生，有教父教母，然后这一集电影里面的所有的坏蛋统统被杀掉，也是很反讽的。因为这个《教父》的电影的来源呢、啊，来的人大部分是意大利西西里岛，这些人都信天主教，所以他就用《教父》作为电影的名称，拍了三集啊。《教父》其实事实上有这个词啊，什么意思呢？就是宗教界的神长、神父或主教。他们在中世纪开始的时候呢，专门辩护，所以教父在希腊之后的中世纪开始的时候是替基督宗教来辩护的，说这个耶稣讲的道理是对的，跟希腊哲学怎么样不矛盾，怎么去配合，或是各有各的一个特色，这些人叫做教父。所以第二位介绍的是 Lactantius， 他说宗教这个字啊，所谓的英文的 religion 来自于拉丁文 religare， to bind to God， 联系或束缚于神。我把这段讲完。第三位是有名的中世纪最有名的哲学家，也是一位教父，叫做奥古斯丁。他说这个字的字根、啊、是 re eligere， 他说是再度选择我们因为罪而失去的神。所以你从这个三个对宗教的这个字的字根的解释可以发现什么？都是要重新掌握，因为人很容易忘记，都是要怎么样呢？去把自己捆绑在哪里联系起来，或是要怎么样呢？你失去了什么，你要再恢复它。所谓的那个他，所谓的那个对象，都是不是人呢、啊？都是神明。神明是什么？这个词怎么说？我们后面会再谈到。我们刚刚介绍了有关宗教这个字 religion， 它在西方的这个字用的字根，在中文里面呢，在古代并没有宗教两个字连用的，宗跟教分开使用。比如说讲宗的话呢，老子里面就有言有宗，事有君。宗代表一个什么主旨，说话有它的主旨。那么教这个字呢，大家最熟悉的当然是中庸里面，天命之谓性，率性之谓道，修道之谓教。事实上在易经里面也出现过，易经里面的彖传就提到圣人神道社教，在观卦里面。所以教这个字在中国是使用很多，但通常是作为教化或者教育。所以宗教两个字连在一起用来翻译西方的 religion， 这是比较后面出现的事。当然佛教传入中国的时候呢，当然知道这是一种宗教。那佛教传入中国，我们将来有机会会再说到。我们以前念教科书啊，什么东汉明帝永平元年，现在专家的研究包括梁启超都认为说不会到那么晚啊，在这个公元前后，譬如说公元后第二年佛教就进入中国了。因为佛教释迦牟尼的年代比孔子稍微早一点点，在印度已经有500多年600年的历史了，所以他传到中国来公元后第二年啊，这是比我们所知道历史上东汉明帝要早了200多年了。所以当时中国人对于佛教
作为一个宗教就已经有一个事实上的一个接触啊。虽然他不一定知道这叫做宗教，他去思考他的问题不见得知道。所以呢，现在比较重要的是什么？宗教里面用神或是用特殊的词到底是要描写什么？所以我们首先呢就要说明一下宗教是什么。一句话，宗教就是信仰的体现，体现就是把它具体实现出来，宗教是信仰的体现。那么一旦体现的话呢，一定落实在某一个民族、某一个时代、某一个地方，跟文化结合在一起。注意哦，宗教是文化的一部分哦，文化是人类生活的全盘的表现。所以你这边对于文化要稍微认识一下。我们所看的文化基本上包括三个层次，这三个层次怎么来的呢？跟人的生命正好对应。文化的三个层次，简单来说就是从下往上。第一个是器物层次，第二是制度层次，第三个是什么？最高的是理念层次。器物、制度、理念三个层次，文化三个层次。器物层次最明显，今天用的麦克风啊，大家使用的电脑、手机都是器物啊。食衣住行方面让你越来越方便，越来越省时省力的这种器物层次，没有什么国家的分别啊，文化的差异很少，能用就好，用之于外，越改善对人来说越方便。第二个是制度层次，人的社会的特色区分呢，在制度上比较明显，比如民主制度啊、社会主义制度，不同的制度，所有的制度呢都不能离开特定的人群，跟他们生活的运作，包括权利义务的关系啊，都联系起来。所以在制度方面表现最明显的就是法律啊、规章啊，生活上的习俗都跟制度有关。制度是相对的，这个人类世界没有完美的制度。有时候说你说这个民主制度最好，你换个地方就变样了，举一怀而为止啊，这种例子很多。但是决定一个文化的真正生命的是什么？理念层次。理念层次是什么呢？就是这一群人活在世界上有什么样的理想，有什么样的观念。所以一般讲器物层次的时候是越现代越好，科技进步、经济发展就是它的证据。讲制度层次的时候呢，人民越自由，人权得到保障，社会运作的越好，这就是制度。但是呢，很多先进国家的人，像我所知道的北欧、丹麦啊、瑞典啊这些地方，制度层次非常完善。比如说你是丹麦人，从你出生到大学毕业全部免费啊，大学毕业都没交过任何钱。为什么？社会有这个好的制度保障，人权保障啊。器物方面呢，国民年均所得啊早就是3万-4万美金了、啊、但是他们有高自杀率。所以你就要问啊，为什么器物这么丰盛，制度这么完善，你不想活呢？因为你的理念呢空洞化了。人活在世界上最怕五个字，通常都是年纪比较大的才会出现，但现在年轻人也出现了、啊，哪五个字呢？重复而乏味。你一旦出现这五个字，觉得说重复而乏味，未来的日子跟我现在过的、过去过的不是差不多吗？重复啊，所有事情都好像是做过了，没什么特别，那你为什么还要活呢？这是很大的问题啊。你再活也是活你过去走过的一些、做过的一些经验呢，那有什么意思呢？所以人活在世界上要活得下去，一定需要有某种创造性。创造性就是今天跟昨天不一样，明天跟今天也将会有某些不一样。这创造性的来源呢，可以从外也可以从内。从外而来的不可靠，就是耳目之观的刺激，
啊，每隔一段时间就换一些明星，最近又崇拜什么什么星星啦、啊，什么什么这个的啊，人家才几岁啊，也不过是二十来岁，就变成是万千人崇拜的偶像，他自己也受不了啊。但是更可怕的是，几年之后他又被忘记了，那他更受不了，是不是？所以这就是很多人从外面得到他的一个希望所在，创造力的所在，这个是靠不住的。更好的是什么？从内在运发创造的力量。所以古人说的话有些道理啊，比如三日不读书，便觉面目可憎，言语乏味，这句话就有道理了。不要说三日不读书，多少人三个月不读书，三年不读书，三十年不读书都有啊。他看自己还不是看得不错，整容一下，整形一下，看得很顺眼啊，那你怎么说？所以这就是说明什么？你这个创造力从外而来的话呢，只是过日子而已；从内而发的话呢，感觉到自己的生命呢每天不一样。但是从内而发也会枯竭啊。所以宗教信仰在这个时候呢，有它特殊的启发性，不是从内，不是从外，是从根源。要说你有没有能量啊，要看你能源何在啊。你没有能源，怎么会有能量呢？能量用久了就枯竭了。那你能源是指什么？是永无止境的，一定是什么？最后的根源跟归宿嘛。所以现在就要进一步讨论所有宗教里面所说的那个超越的层次是什么？所以我们要先界定什么叫信仰。宗教是信仰的体现，信仰是什么？是人与超越力量之间的关系。所以记得啊，信仰是一种关系，这种关系的对方是超越界。所以这里两个词都要掌握住，因为我跟超越界建立关系，所以我的生命就显示一种超越性。超越性有两种，第一种超越死亡，因为死亡是人生最大的限制啊。人生的限制有三个，前两个是相对的，第一个是痛苦，第二是罪恶，第三个就是死亡。没有人喜欢痛苦哦，但这个痛苦可以从身可以到心啊，身的话就是生病，心的话就是生离死别，爱别离，怨憎会，求不得，贪嗔痴，这都是佛教里面说的很清楚。佛教里面讲的众生皆苦啊，他对苦啊讲的最为详细啊。那么好了，如果这一来的话，你如何化解痛苦的这个限制呢？很多人痛苦过不去就自杀了，自杀就是死亡啊。所以第一个是痛苦啊，一般来说比较可能化解。第二是罪恶，很多人看到这个世界的罪恶啊，没有活下去的勇气啊。你很难想象这世界有这么大的罪恶，这么多的罪恶，不要说别的啊，什么天灾人祸，那个太大了。你那个罪恶讲的是，就是你认识的朋友，用一句话来说，好人不知道坏人有多坏，坏人不知道好人有多好。你不觉得很痛苦吗？假如说我是好人，啊，一个人他是骗我的钱，我已经原谅他了，他永远不知道我对他有多好，他见到我就跑，我心里想干嘛跑呢？啊，我讲的都是事实啊，我自己的经验，他永远不知道我对他有多好，啊，我也永远不知道他对我有多坏，他也把我想成坏人，啊，说我可能要追债，可能要对付他，其实完全没那个念头。人跟人之所以不能沟通啊，你在这一方面看起来就知道，这个罪恶给人类世界带来的伤害是难以想象的。所以，像这说明什么？痛苦跟罪恶都还有可能化解，死亡呢？很多人说死亡之后一了百了，不是的，一个人死了之后当然不可能提问题嘛。但是人的麻烦在于什么？根据心理学专家的研究，九岁以后的人就知道自己将来会死，九岁以前的人只知道别人会死。当然这九岁的界限呢是一般的界限，有些人特别聪明的很小就知道了，知道说自己会死。啊，有些人比较迟钝的，啊，到十几岁还不知道自己会死，啊，因为他只见过别人死亡，没见过自己死亡。
好，人类是所有动物里面在年轻的时候就知道自己将来必死的，注意哦，所有动物里面只有人类是如此。所以死亡这一关呢，就是一种超越，离开了这个世界就是超越嘛。但这种超越不是真的超越，必须死亡之后还有出路，还有去处，还有归宿，那才叫做超越啊。所以你跟超越界建立关系之后呢，第一个解决的是死亡的问题。信仰宗教的人没有在怕死的，一句话，你说我信了教之后很怕死，那你就是白信了嘛。信了教就是要帮你解决这个死亡这一关，让你知道说不要怕。所以所有宗教家对人来说最常说最深刻的一句话就是不要害怕，不要害怕。那哪里有人不害怕的，对不对？死亡想到就觉得很恐怖啊。那另外一种超越是什么？就是在世而不属于世。我在这个世界上我不属于这个世界，因为我有什么？我们讲文化三个层次，它配合是人的生命三个层次。你从下往上相对的，第一个是身，第二个是心，第三个是灵，看到没有？身心灵。先说身，身很简单嘛，你看到任何人都知道这个人身体健不健康，大概多大年龄，不会差太远。但是心呢，你听他说话，你跟他沟通，就知道说这个人心里面状态如何，是友善的还是急躁的，是这个温和的还是这个凶悍的。你跟他说的话才知道他在想什么，叫做心嘛。心是一个关键啊，通常我们跟别人来往只止于这个层次啊，我们上课教书，下课聊天，都在心的层次上运作啊。这个心包括三个内容，我们就顺便提一下，就是知、情跟意，意志的意哦。知是为了求真，啊，看不到就不写了。知是为了求真，情是为了求美，意是为了求善。所以人的心呢，是一个关键，关键所在。这个心可以有知、有情、有义，他就选择三种价值。记得，所有的价值都是经过选择才能呈现的。如果没有人类没有进行选择的工作，就没有任何东西有任何的价值。但是人类经过选择之后呢，海边还有竹，有人说竹臭了，这个时候就念竹臭之福，啊，臭是味道嘛，海边竹什么味道呢？你说那是臭臭豆腐，我们吃起来觉得很不错。我现在当然少吃了，中学时代常常吃，会觉得但外国人闻到臭豆腐就是受不了。那到外国去看到别人吃那个 cheese， 绿色的莓长在上面，我们看得很恐怖，他们吃起来香啊，看到没有？这是每一个人不一样的。所以我们这边讲到人有知、有情、有义。分别追求知，要追求真理。你只要说的话是真的，有根据的，我就要接受。我不能说意气用事啊，说我就是不赞成这个。像科学上发现什么东西，大家都接受，没有人有意见。情的话是情感，情感都希望得到审美的体验嘛。你听什么音乐，看什么电影，跟什么人做朋友，情感方面的审美占了关键的位置。意就是意志，要做选择的，做抉择的，它达到的结果是善，善相对当然是恶嘛，美相对的是丑，真相对的是假。所以人的心是一个关键，但是请问，除了身跟心之外，人就没有了吗？显然还有东西，什么东西呢？我们借用这个庄子的话来说，庄子在讲到人的修养的时候，经常提到好多次，在庄子的书里面，总共33篇。至少出现了4-5次，因为有的时候讲的比较完整，有的时候点到一句，叫做“心如槁木，心如死灰”这8个字，这庄子说的。心如槁木，就是心就是身体，像枯槁的树木；心若死灰，都用如好的，心如死灰，心如槁木，心如死灰，庄子里面至少出现4-5次。那请问庄子是不是虚无主义啊？他不但不是虚无主义，他还是道家代表。注意哦，
道家的道就是为了否定你虚无主义而存在的，因为道是最后的真实啊，究竟的真实啊。虚无主义是什么都没有，死了就没有了，这世界上都是虚幻的，那是虚无主义。道家的道正好是反对你虚无主义的，所以呢，老子、庄子才要说道生万物嘛，万物是从道而来。人的修炼呢，要悟道，要回到道，回到根源去。所以道家是针对虚无主义加以批判的。那庄子怎么可能是虚无主义呢？所以他讲形如槁木，心如死灰，他就是要凸显出来修炼的过程。这种修炼的过程呢，使身跟心的作用降到最低，不要有过度的干扰。什么干扰？你如果注意身的话呢，人间只有分裂，这个位置你坐的我就不能坐，这个钱我拿的你就不能拿，这个官我坐的你就不能抢了。人有身体啊，一定是互相是排斥的，但是人有心啊，可以什么经过聊天沟通成为朋友，具有共识。但是人的心有共识都是相对的，这边有一群人，那边就有另外一群人。你说你几个是好朋友，好朋友就有圈圈，圈圈就有圈外，圈外的人永远比圈内的人多，那怎么办？所以人要到零，到零的时候呢，记得没有任何界限。所以你要记得，身是代表绝对的区分，心是代表可以沟通融合，到零的时候呢，完全打成一片。这就是庄子的意思啊，叫你减少身跟心的干扰，你才能够跟每一个人呐、啊，都好像成为道的子女啊，大家之间融成一片，所有宗教都在往身心之上的灵发展。所谓的佛教说得好，“无缘大慈，同体大悲”八个字，我跟你不认识叫无缘呢、啊，这叫做什么大慈啊？我如果认识你，帮助你叫做小慈，因为你是我朋友嘛。我帮助我的朋友，这算什么德行呢？自古以来，哪一个人不帮自己的朋友？因为朋友这个字，顾名思义呢，就是会互相帮忙嘛。真正伟大的爱呢，是不能回报的。所以在西方来说的话呢，叫做耶稣讲的撒玛利亚人。你可以看到很多的时候，看到哎，有人掉到海里去了，立刻有人跳下去救。这个人不认识掉到海里的人呢，报纸上就有一些什么 Samaritan， 就来自于耶稣的故事。耶稣说，有一个人呐，从外地回来，在路上碰到强盗，被打得遍体鳞伤，钱又被抢光了，躺在路边奄奄一息。来了一个祭司，宗教领袖，看到他，哎呀，谁都怕麻烦嘛，走了。来了一个同乡，看到他，哎呀，这个人大概不容易救的，走了。最后来了一个撒玛利亚人，撒玛利亚人跟犹太人是不来往的。撒玛利亚人看到这个人受伤了，在倒在路边，就把他送到医院去，给了钱，还说你放心，还需要多少钱，我将来回来再付给你。请问，谁是那个受难的人的近人，接近的近？撒玛利亚人呢？所以你的同宗的人没用，亲戚朋友没用，那个不认识你的人正好在你身边出现的，可以帮助你的或者被你帮助的，叫做近人。就是佛教说的无缘大慈嘛，我不认识你，但是我帮助你，这个爱是什么？第三个层次，灵的表现嘛，因为它跟身无关嘛，身是我自己的身体，我自己家人呢、啊，谁不爱啊？你说你自己家人出了事，你很着急，谁不着急啊？哪一家人对自己家人不着急的？所以你爱护自己家人不算德行，那是一个跟自己有切身关系的嘛。你爱护你的这个朋友认识的人，这也不算伟大，因为他也会同样的帮助你。但你去爱一个不认识的人，那不简单呢？所以宗教家说的话都要从这个角度去理解啊。像耶稣说，要爱你的仇人，谁做得到？仇人就是要对付的。那现在叫我爱我的仇人，怎么忍得下这口气呢？像老子说的，要以德报怨。所有宗教的层次所说的话，都在灵的层次才能理解。你从具体的身跟心来理解，根本会觉得是矛盾的、不合理的。所以你看，人的生命有身心灵三个层次，文化的表现就有器物针对身的需要，制度针对心的运作。因为人的心呢，一定有个特色，从替自己考虑开始。
这个英文叫做 self regarding。self-regarding， 所以西方讲伦理学的时候，从这个角度出发是非常合理的，每一个人不例外，都从替自己角度、替自己思考、替自己着想开始。但是重要的是什么？重要的是你考虑自己之后，能不能再进一步考虑别人呢？能不能够推己及人呢？教育就从这里开始啊。替自己考虑不用教，你教一个小孩子说：“哎，饿了要吃饭。”他如果饿了不知道吃饭，他还活着吗？对不对？你不用教一个人说你要保护自己，你可以教他方法。保护自己这个不需要教，看到车过来，每个人都会闪避啊，对不对？不会说哎呀，这车过来了，我去看看会不会撞人，撞了会不会死？那你不能做这个实验的。所以基本上我们都知道，人的这种修炼呢、啊，从像庄子说的，形如槁木，性如死灰，然后出现什么？庄子的话啊，精神。庄子就用这两个字，精神要出现的话，一定需要经过修炼，身跟心的修炼。然后说一句话：精神生于道，从道来的。所以我们接着就要说明什么叫超越界啊？因为如果不讲超越界的话，就不用谈信仰，因为信仰是人与超越界之间的关系。注意哦，关系两个字很重要。如果没有关系，那就根本就是没有那回事啊。一旦有了关系，生命必然产生改变。譬如说，你说你交一个朋友，跟张三成为朋友的关系，你绝不会因为张三出现了而没有任何改变，那就不叫朋友。假设你跟我说，我昨天认识一个新朋友叫张三，我就问你说，他有没有跟你留手机号码？没有。他叫什么名字？不清楚，只知道他的名字了啊。他住哪里？不知道。他学什么？也不知道。那怎么叫朋友呢？你认识一个朋友，一定是手机里面简讯多一个名字。你发这个是消息的时候，这个叫做什么？叫做 Facebook 啊，一定会多一个名字。然后你按什么消息，什么什么有什么话想说，一按五六十个人都知道，一定多了一个他的名字，才能叫做你有一个朋友的关系嘛。同样的，你说你信仰是人与超越界之间的关系，好，因此。你没有任何改变，那有什么关系呢？所以宗教家都有一句话说得很直接啊。耶稣说，不是说主啊主啊的人就可以进天国，看到没有？而是能够实行天父旨意的人。为什么？这个关系一定会带来行动的改变，行为的改变。你关系没有用啊，要用行为来证明你的信仰。所以讲信仰讲宗教的时候，最后归结为什么？归结为两点。第一个是在道德上的提升，第二个是在灵性上的叫做净化，这个净是干净的净，灵性上的净化，越来越纯洁，越来越干净，然后道德上的提升，越来越能够博爱，越能够无私，这就是所谓的你跟超越界建立关系之后的具体改变。如果没有那个灵魂的净化，或是这个灵性的进化，或是道德的提升的话呢，那个信徒啊，不要也罢。你信徒很多有什么用呢？没有一个人真的去实践这个宗教的这个教训的，那只是人数嘛，没有用的。宗教信仰一定牵涉到一个人生命整体的转变，因为有了这个关系，生命就不再一样了，价值观就全部调整了。好，我们接着就要说明一下什么叫超越界？因为这才是最大的问题啊！要了解超越界，一定要先知道另外一个词，叫做内存界，或者一般把它说成内在界也可以。内存界跟超越界，先说什么叫内存界。我为什么用内存界，不太喜欢使用内在界呢？因为你说内在，很可能变成内心。我们常常讲。内在有什么，外面才会表现出来，这是内心嘛。我讲内存什么意思呢？凡是人类的理性跟经验能掌握的范围，通通叫做内存。在西方就有专门的术语 ，the immanent。另外一个叫做超越界，相对的就有
transcendent。我们讲义上应该也有这个字，我们写的名词 transcendence， the transcendent， 超越界。啊，内存界是 immanent， imminent。你要知道意思啊，内存界就是简单来说，自然界跟人类就是两个东西，叫做内存界。为什么？自然界跟人类的一切都是你用感觉、用理性可以掌握的。用感觉掌握的是可以看、可以听、可以指出来、触摸的，都是内存界。用理性掌握的是合理的，不是矛盾的，就是用理性可以掌握的。内存界的一切就是在这个范围内。好，这个范围之外的叫做超越界嘛。所以超越界本身呢，不能直接定义，只能透过对内存界的了解之后说，在这之外的。那请问，第一个，在这之外你怎么知道呢？第二个，在这之外为什么你要知道呢？你要问这个问题啊。那我们就要说了，在这个之外为什么我要知道？因为内存界不能解释自己啊。自然界跟人类，我开始说过，充满变化，有开始有结束。那请问怎么来的呢？你如果不说清楚来源，也不说归宿的话，光讲这中间在不断的变化，不断的变化，那人生根本就没有意义嘛。好，我们现在就要问了，西方有些哲学家就认为说，为什么人生要有意义呢？这就是哲学家的这个有趣的地方啊。你说任何理论说不行了，这样做的话人生没有意义，他就跟你说为什么人生要有意义。那我现在很明白的说，对这个回答很简单，如果你认为这个变化就是一切，人生不需要有意义，那你就不要讨论这个问题，你就没有必要发言嘛，你不需要说话了。如果有人认为这个世界就是自然界跟人类，他不用说话，那他听到有别人像我这种人说还有一个超越界，他不用生气啊。你干嘛生气？我讲的东西对你来说是不存在的，你干嘛生气？对不对？你就是失去了发言权，如此而已。所以我们这边的立场很清楚啊，同学们要思考这个问题哦。如果你认为我讲的有关超越界的都是那种想象中的，那你不愿意想象，你实事求是，那你实事求是的话呢，你只能安于无意义的状态。你也可以跟我争论说为什么无意义呢？有人是无神论呢，他也照样说我是无神论，但是人生应该好好努力奋斗啊。无神论要奋斗什么？要造福社会。无神论到最后一切都是虚无，社会也是虚无，你造福谁呢？这只是庄子说的两条鱼，也不止两条了，离开了这个水干了，相虚与实，相濡与沫，就是八个字啊。人活在世界上就好像鱼脱离水一样，大家互相用口水用空气互相来让对方感觉到有一点活力，人的世界不就如此吗？一个人如果说有好几天手机也不响，电话也不响，什么都没有，他知道自己还活着吗？他如果没有经常得到别人按赞，他会觉得活得还有意思吗？那你为什么按别人按赞呢？你希望别人给你按赞。很多人常为你这个几个人按赞，大家互相站来站去，哎呀才活得下去。那如果有一个人呢，他说这个你替我按赞的人也是相对的，我也是相对的，最后大家通通这个死了，通通都没有的话，那按赞跟不按赞也不过是在短暂的活的过程里面互相安慰鼓励而已，其实都是空的。那除非你接受这个，我们是不接受的，所以才谈宗教。所有宗教信仰的信徒都是不接受的，认为说人活在世界上，除了自然界跟人类，应该还有一个超越界，它作为前面两者的来源以及归宿。这很简单。那你说不需要来源也没有归宿，那你讲这种话的人呢，本身不需要加入讨论，好不好？你就不用跟我讨论这个问题啊。比如我现在说有超越界存在，它就是为了说明内存界来源跟归宿。我的话很简单，你要质疑的话，你只能说你怎么知道有那个超越界呢？我怎么知道有？我从很多人、努力奋斗的过程就看出来了。我讲一个人做例子，这个人是有名的心理学家，也是哲学家，威廉·詹姆斯 William James。 那么 William James 这个人呢、聪明的不得了啊，哈佛大学教授，心理学界那功能学派的这个是重要人物，也是美国这个
实效主义的哲学家 pragmatism 重要的哲学家，他说过什么？他说第一，他说我虽然出生在一个有宗教信仰的家庭，但是我从来没有深刻的宗教体验。他是一个学者，很理性嘛，他没有什么深刻的宗教体验。什么叫深刻的宗教体验呢？我在祷告的时候忽然神魂超拔，进入密契经验，感觉神我合一，这叫做宗教的这个体验，很不容易的。有人经历过，谁呢？法国哲学家巴斯卡，笛卡尔之后，法国一位重要的哲学家巴斯卡只活了39岁，他的生命就在因为20岁前后有一次神秘经验，我们将来会翻译成为密契经验，感觉到神魂超拔，跟神合一，后面生活整个改变了，才知道自己应该如何生活。那是特殊的经验。所以威廉·詹姆斯很理性的心理学家，做学问的人，他说他一辈子没有任何神秘的密契的经验都没有，但是呢，根据他对人类历史的研究，他说了一句话，他说按照人类历史整个的发展，就是过去几千年以来人类这样的生活，他说有一个神存在要比没有神存在更容易解释人类的现象。这句话有客观性哦。人类为什么那么努力呢？我们中国人比较容易想什么？哎，光宗耀祖，第一个，第二个要栽培子孙。但是我现在请问，如果只有自然界跟人类，你光宗耀祖，祖跟宗在哪里呀？早就化为尘土了嘛，尘归尘，土归土啊。祖先是谁？很少有人搞得清楚十代以前的祖先，不要说五代，有谁知道自己十代以前是谁？说实在，知道也没用啊。这个世界上最多子孙的人是谁？你知道吗？成吉思汗呐、啊。有一次看到一个新闻报道说，这个世界上有1600万人有成吉思汗的基因，哇，太厉害了！弄到最后，成吉思汗打败什么国家，这没什么用处，因为什么？你打败了，别人后来收复了，把你赶走了，元朝也灭亡了。但是成吉思汗打到哪里，生到哪里，这个最厉害，所以才会有1600万人有他的基因啊，这很恐怖吧？是不是？我们也不好意思讲别的话来批评他，这就是客观的现实嘛，是不是？好了，那请问你祭拜祖先，祖先 so what， 又如何？100年之后、200年之后，我们这些人也是别人的祖先呢、啊？我们很伟大吗？我们不伟大，就跟我们的祖先也没有什么伟大一样的情况嘛。所以我们中国人祭拜祖先是报本反始的心，要有感恩的心，这个没有问题。但是呢，你一定要把祖先变成神明，那有时候不容易说清楚啊。所以这是中国人。第二个，要子孙如何如何，我们也是别人的子孙啊，也曾经被父母深深的期待啊。那到最后我们再把这个期待交给下一代，很多人不就在这个过程里面都在把相对之物当作绝对之物来崇拜，这叫做偶像崇拜。什么叫偶像崇拜？偶像崇拜就是把一个偶像当作真的神来崇拜。事实上，天下没有任何偶像可以取代真正的神明。所以近代以来，西方哲学家尼采就有一个著名的绰号，叫做打破偶像者。 Icon 是偶像啊，它是 Iconoclast，打破偶像。你说这个神真的是在庙里面多么伟大，在教堂里面多么伟大吗？我在德国这个学习过4个月，在德国南部一个小地方叫做许菲比肖，这个地方有一座教堂，是全德国呢仅存的2座教堂之一。什么仅存呢？二战的时候被轰炸的，只有2座教堂没有被轰炸，一座就在许菲比肖，很漂亮，很大，300多年了。别的德国教堂啊，除了这2座之外，全部被炸光。不是有神吗？有神的话，应该炸弹下来的时候转个弯。你这个庙最伟大，这是神庙，这个庙这个是供奉的是多少舍利子，多少高僧的这个舍利子，那炸弹下来应该是闪开啊，照炸，为什么？它炸的是什么？是那些金银铜铁做成的木头做成的泥塑成的。你把那个当神来拜，那就是迷信的嘛。
你把偶像当作真正的这个神跟佛，等于是把那个应该属于灵的东西落实在身这个层次，这不是一个执着吗？完全跟你所谓的宗信仰是人与超越界之间的关系，这个超越这两个字背道而驰嘛。所以宗教信仰它这个特色在这里，这是基本的关键啊。超越界怎么理解？透过内存界，内存界是人类透过感官跟理性所能掌握的一切，也就是自然界跟人类。那这两个东西充满变化，需要来源，需要归宿。来源跟归宿就把它推出来，有一个超越界，否则无法解释内存界存在的特色、存在的意义跟价值，无法解释。那有人说，为什么需要解释？说这种话的人就不用跟他讨论，因为他不赞成，那你就不要说话，因为我说的东西跟你那个思考的范围、有兴趣的范围无关嘛。每一个人都可以选择自己讨论的范围啊，所以我们在讨论宗教问题要有这种理解，对所有宗教都要有基本的尊重。为什么？宗教多元化是一个客观现象嘛。你再怎么样的强势，用武力统一全世界好了，你也不能把别人宗教信仰给连根铲除嘛，这种例子很少见的。所以你看到这些宗教，我们现在常看到的还有很多新兴宗教，将来怎么样解释？因为你回到2000年前，在更远以前，这些宗教也是新兴宗教啊。佛教在印度出现的时候，也是标准的新兴宗教啊。那当时受到什么待遇呢？对不对？耶稣开始创立他的宗教的时候，在犹太人的世界是被排除的，在罗马人的世界一开始的时候是被赶尽杀绝的。所以那今天如果出现一个新兴宗教，你要想想看，这些伟大的宗教开始的时候也如此受到对待啊，那你今天新兴宗教是不是要尊重它呢？好，所以后面就会有判断什么样的宗教是正，什么样的宗教是邪，这后面将来都要讨论的。所以我们这门课呢叫做宗教哲学。宗教哲学就是从哲学的角度，我们会有很多反省、分析跟批判。所以希望同学们了解，第一个，你个人信什么样的宗教是你个人的事情，绝对可以受到尊重。第二个，我们上课的时候呢提到对每一个宗教的分析跟批评，完全没有针对你个人了，不要有情绪在里面啊，认为我信这教绝不能批评啊。以前我开始教书的时候谈到宗教，哦，后面就第二个礼拜上课，一群信徒在后面全部站出来了啊，准备跟我辩论。我们不需要辩论，我里面谈到什么内容呢？我们现在就看一下讲义里面提到的这一期上课的基本的内容，每一次上课的主题都已经定下来了。我们今天就是第一周宗教与宗教哲学简介，第二周宗教的条件与类型，就是什么是宗教，宗教需要具备哪些条件，尤其是大家所关心的是什么呢？儒家算不算宗教？你把这个了解之后就知道，很简单了，儒家当然不是宗教吧，因为宗教有宗教的条件呢，儒家并不具备。所以我提供这个条件，就让各位同学有一个判断标准，你就知道你自己所信的算不算一种正式的宗教啊。好，接着第三周要上对宗教的批判及回应，第四周也是一样。各位知道近代以来对宗教的批判太多了，天文学、生物学、心理学、社会学、语言学对宗教都进行了非常完整而深刻的批判，我们都要了解。我不能说这个都不存在啊，他们批判有些很有道理啊，你学了之后就知道哪一些是属于这个应该被超越的神话的部分。比如说假设你相信圣经上所写的，那神造人造世界总共花了6天，那这不能照字面讲，照字面讲就麻烦了，因为第四天才造太阳才造月亮，那前面3天怎么算呢？没有太阳没有月亮不好算。你说24小时上帝还戴手表吗？是不是？
所以像这个就是说明什么，有些人的批评你要客观的去听，不要执着啊，不要说这个圣经里面讲这个，佛经里面说那个，那是你内部你去说。我们做的批判都是怎么样呢？从人的角度来批判，说你是不是偏向社会学、心理学、生物学，或是某一方面的特定的一种角度，你没有看到，而问题何在？但是每一种批判都不足以摧毁宗教，这不可能。就是把宗教摧毁，因为什么理论提出来之后，宗教从此以后没有了。像弗洛伊德，弗洛伊德是有名的心理学家，他跟荣格访问美国的时候，怎么回事呢？很有趣，那时候都坐船比较多，坐船坐了好久，到了美国的时候一看，哇，岸上一堆人啊，以前的人比较奇怪，会崇拜学者，现在不一样了。有一次杨振宁到香港去，一下飞机，哇，这么多人，他想说怎么香港有这么多人喜欢物理学，后来才发现周杰伦来了。这是杨振宁自己说的啊，谁认识你啊？你是伟大的科学家，很抱歉，别人只要看那个明星歌星。所以有时候不能够从数量上来看，几千人几万人喊着如何如何，这叫做量，不代表什么。量是零，再多的零也是零，值代表一，一个就够了。所以呢，在这里我们就对于这个各种这个有关宗教的批评啊，会做一个回应，说明哪一些是这个过度了，不见得像你们说的是表面所见的那样。第五周就要谈宗教经验，会阅读这个材料，当然我会不断的增加我自己最近阅读的这个材料啊。第六周讲上帝问题，因为上帝是一个很好的代号，它是超越界一个很普遍的名称。我想问你，什么是超越界？你在宗教里面，不同的宗教就有不同的说法呀。你在印度教就是梵呐，华梵大学的梵呐，梵就是印度教所信仰的超越界。你是佛教的话呢，佛教有一真法界啊，所以这是佛教，或者涅槃。所以佛教里面的超越界是用这个名称。那么用的最多的，以西方文化来说，就是上帝这个词嘛。所以上帝怎么回事，怎么证明上帝存在，在西方哲学上也是一个大问题。第七周我们要谈神话与仪式。任何宗教都有仪式，但是仪式背后呢，一定有神话。要不然你说这些人过什么节啊，包括浴佛节，你后面没有神话的故事，你这个仪式就没有参考的一个材料嘛。所以神话是说出来的，仪式呢是做出来的，说跟做都来自于共同的根源。那人类为什么需要仪式需要神话呢？到时候再谈。那么第八周讲宗教语言，因为宗教界使用的语言呢，不是你一般的语言，他总会讲一些比较特别的话，有时候呢他的话怎么理解，包括像神爱世人呢，我佛慈悲啊，众生皆苦啊，这种宗教语言怎么理解啊。第九周是期中考，第十周是一神教的特色，我们特别介绍犹太教，因为这个世界上可以分为两大区块，一个区块就是一神教，最早的就是犹太教，它再分出来基督宗教跟伊斯兰教，另外一块是什么，印度教，它后面分出来佛教这些。那么第十一周讲宗教修行，印度教有很多具体的修行可以参考。第十二周佛教的启示，因为中国人信佛教的比例最多。第十三周密系主义之一，跟第十四周密系主义，密系主义就是过去翻译成为神秘主义，我们现在把它证明翻译成为密系主义，就讲宗教修行里面最高的密系经验是怎么回事。密系就是合而为一，因为人的生命最主要是什么，分裂，有一个自我就有非我，你一说自我马上看到非我好大，都不是我，然后就有压力。所以人的痛苦呢，大部分来自于自我的执着太强，你说这是我的，
那非我的东西永远比我有的东西多了几千倍、几万倍、几亿倍了，那自我怎么可能快乐呢？所以这个密契是把那个自我的界限化解，让你跟你所信的对象超越界可以合而为一。这种合而为一啊，本来是死后才有的境界，那你活着的时候就要去追求，偶尔可以得到这样的一种经验，这称为密契主义。然后接着第十五周，敬鬼神而远之，这讲儒家的宗教信仰怎么去理解。我认为儒家不是宗教，但它有宗教情操。什么叫宗教情操呢？就是你学儒家之后呢，永远觉得生命有希望，要再往上提升。第十六周讲道家的宗教向度，道家不是道教，道家比道教要早了将近700年。道家所指的是老子、庄子，他们有宗教的向度，而不是宗教的信仰。然后第十七周，宗教对话与未来，就是会分辨什么是这个迷信啊，宗教对话，宗教还有将来的发展吗？然后最后是期末考，所以大概内容是如此。啊，我们今天第一次上课，我谈的部分就到这边告个段落。